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。诗篇100篇说：当称谢进入他的门，当赞美进入他的院，当感谢他，称颂他的名，因为耶和华本为善，他的慈爱存到永远，他的信实直到万代。我们的神配得最大的赞美，让我们一起起立，在今天早晨用我们的全人全心一起来敬拜他。全心感谢，全心赞美，全心感谢，全心赞美，进入你的园，全心颂赞，献上慰藉，是最顺利果子。在你里面一无挂虑，喜乐满溢，常常感谢，不住祷告，盼望。我要全心，我要全心赞美，跳舞颂扬你名，在你眼中一日生活在世上全。我要全心赞美，赞美还要赞美不停，一人同力欢呼声永不息。我们的神配得一切的这样赞美，让我们用更喜乐的心来唱。全心感谢，全心感谢，全心赞美，进入你的园，全心颂赞，献上慰藉，是最纯的果子。在你里面一无挂虑，喜乐满溢，常常感谢，不住祷告，盼望在于你。我要全心赞美，跳舞颂扬你名，在你殿中一日生活在世上全。我要全心赞美，赞美还要赞美不停，一人同力欢呼声永不息。用我们的身体，用我们的声音，继续地来敬拜他。要全心赞美，跳舞颂扬你名，在你殿中一日生活在世上全。我要全心赞美，赞美还要赞美不停，一人同力欢呼声永不息。哈利路亚！我们的主是配得赞美的，主我们赞美你，因为你是喜乐的泉源，你是习在、今在、永在的神。我们赞美你，耶稣，我们赞美你，将掌声都归给我们的神。主，谢谢你拣选我们，若不是你的拣选，我们没有办法站立在这里。主，求你帮助我们更多专注在你，将我们的眼目更多定睛在你。主，让我们更多渴望你的同在，安静我们的心，将我们的眼目单单的来注视主，敞开我们的心，敞开我们的耳朵，听见主圣灵要对我们说的话。我能去哪？除了你施恩座前，我降服于你施加的恩典。何等的爱，你大能手扶持我，太柔美，何等柔美。我愿降服，高举你名，耶稣，你的荣耀我所有，和我
生命，我属你，永远属你。高举我，你的天上的医治，神的儿子，彰显恩典真实，何等的爱，带我进入你恩赐，真美好，你真美好。我愿降服，我愿降服，高举你名，耶稣，你的荣耀我所有，和我生命，我属你，永远属你。我愿降服你，耶稣。我愿降服，高举你名，耶稣，你的荣耀我所有，和我生命，我属你，永远属你。此时此地，此时此地，愿你升起，你的荣耀就在这里，从天堂到地极，生命赎回我生命，我属你，永远属你。此时此地，愿主的名兴起。此时此地，愿你让神的荣耀，就是此时此刻，在这里，就在这里，从天堂到地极，生命赎回我生命，我属你，永远属你。我愿降服，高举你名，耶稣，你的荣耀我所有，和我生命，我属你，永远属你。更多对主来唱。我愿降服，高举你名，耶稣，你的荣耀我所有，和我生命，我属你，永远属你。神，你是带领我们真正得胜的神，让我们一起用这首歌继续的来敬拜。开我的眼睛，让我看到天使天军，仇敌的攻击，我要更坚定心抗你。你是我力量，你是我永远的拯救。你的右手施展能力，显出荣耀。只要有神在我们左右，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。靠着你的圣灵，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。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。朝着你的心，朝
睛，让我看到天使天军，求你的攻击，我要更坚定信靠你，是我力量，你是我永远的拯救，你的右手施展能力，显出荣耀。我一起举手对主来说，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，靠着你的圣灵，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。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，神啊，谁能像你至圣至荣，可颂可畏，施行其事。谁能控告？谁能抵挡？我是神所拣选的，我是神所拣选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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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，靠着你的圣灵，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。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，神啊，谁能像你至圣至荣，可颂可畏，施行其事。神啊，谁能像你至圣至荣，可颂可畏，施行其事。施行奇事的神，他是坐在宝座上的神。主，我们赞美你，主，我们赞美你，主，我们谢谢你，主，我们真的不配得你的恩典，主，但你依然拣选我们，你依然选召我们，好叫我们可以在这里来敬拜你。主，你帮助我们更多的渴望来亲近你，更多渴望来与你连结。主，因为你是真神，你的信实存到万代。主，你何等的美好！主，你在我们生命当中所行的奇事，已经多过我们所能数的。主，求你帮助我们，在我们人生的道路上，主，你圣灵提醒我们，更多的依靠你，坚固我们的信心。主，我们知道我们的信心是有根有基的，因为你早已应许了我们。主，你在圣经里面都明白地告诉我们，主，你帮助我们更多全然的依靠你，更多全然的信靠你。主，走在你为我们所命定的道路当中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赞美你。孩子祷告不完全，我们要用你所教导我们的主祷文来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就在之前给你身边人说，我们的神是荣耀的神，我们的神是荣耀的神。